我是艾佳。今天呢，我要来做一件我平常很少做的事情，我要来开箱呢家里必备的小家电。最近呢，我们获得了这台伊莱克斯的 Master 9智能 WiFi 的果汁机。它除了有果汁机的功能呢，它还可以有研磨，还有调理。它算是呢第一台可以用 WiFi 操控的果汁机，非常的厉害，也算是我们家昂贵前3名的小家电。那我们就来测试看看它到底有多厉害。因为像我本人呢，厨艺不是很好，我决定呢先从最入门款的开始。所以呢，我们就先打香蕉牛奶垫垫峰哥的胃。那我们就先来试试看吧。好了，我们打好了，非常的浓稠。嘴已经掉下来了，准备要喝了。好喝，拍手。好，我自己来试试。我完全没有加糖，非常的真材实料。怎么样？喜欢吗？紧缩口感。这个是超级入门的简单款。那我们现在去做比较进阶的萝卜糕，晚餐吃萝卜糕。哇塞！哦，原来如此啊！你说够。好了，我们的萝卜糕完成了。这是我这辈子第一次自己动手做萝卜糕，好吃吗？峰哥也在吃，那我要先来尝看看。我调味没有下得很重，因为我觉得小朋友也可以一起吃，而且自己做的完全都没有其他什么添加物。萝卜我放很多。你觉得怎么样？自己做萝卜糕真的很厉害耶！对，我这辈子自己做萝卜糕第一次，很好吃，很好吃的，很好吃。可是真的可以吃得到萝卜融在里面的感觉，没错，只是真材实料。我调味真的放得很简单，就是一些白胡椒，然后一点点的盐而已。厉害！我觉得今天做这2道呢，差不多了，晚一点再来进行宵夜甜点，好不好？好，我很期待。好哦。好。
那我们待续。好。思思源觉得怎么样？思思源可以吗？我觉得很好吃。好吃，拍手。没手拍。思思源觉得怎么样？我吃一口。哦，酥呢？怎么样？怎么样？第一次做北藤贵，你跟买的差不多哎。是可以去买了。可以摆摊了。哦，酥哦。哇，真口栽。好吃，拍手。看起来真的很不错。现在峰哥呢正在吃下午茶，我决定呢帮他打个果汁，好吗？到目前为止呢，我每次用奇异果他都不要吃，所以我今天决定打奇异果汁，看他买不买单。你喝喝看，喜欢吗？讲不出话来，你喜欢吗？你喜欢吗？这是什么果汁？你知道吗？好喝吗？好喝吗？你跟大家说好喝吗？喝不停。好了，我们这几个呢，简单的料理就是推荐给大家啦，非常非常的简单，而且我觉得这台机器呢，做小朋友的副食品也蛮方便的，然后家里的料理啊，然后打果汁啊、调理研磨都非常的 OK。目前呢有团购优惠，这次的团购呢真的非常的优惠，而且只有1周而已。满额还送伊莱克斯的气炸锅或者是空气清净机。那有兴趣的人呢，赶快把握时间下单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里为止啦。喜欢我的影片的人呢，记得帮我按赞、按订阅还有开铃铛哦，然后记得要分享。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